的一些可能的一些事情、一些决定，我现在一步一步去选。那我现在选什么样的决定，我可以最大化，从将来来看最大化的一个目标，然后我怎么样去优化这个目标。事实上就是说这个 reinforcement learning 之父就在我们阿尔伯塔，所以事实上我现在在这边跟大家讨论问题，我是其实非常的诚惶诚恐，并且事实上就是说也欢迎大家去听他们的课，我在这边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他肯定会比我讲的好得多，但是事实上他就是说也很那个。我们当时就管它叫做这个 reinforcement learning Godfather， 他有一个非常强的对这个领域的那种执着，这种事实上就是说很多这些领域，比如说 deep learning 也经历了一些寒冬啊什么的 winter 之类的，但他们就是说没有任何的畏惧，一直坚持在这个科研上面一直去做。然后现在的话，比如说 AlphaGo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结果。OK。然后这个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大概在什么位置上呢？OK， 比如说我们比如说有 computer science， 有 engineering、mathematics， 它其实跟很多领域都有关系。然后事实上就是说它也会有非常非常多的应用，比如说像什么 operation research， 这就是管理学院，然后 machine learning 的话计算机，然后像 psychology， 它跟 psychology 有关系，有 neuroscience 这些也都有很多关系。对，就大家看一看，这个图的话会有一点复杂，它就是说这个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可能我现在主要说一下它跟 supervised learning 的关系吧，就可能很多人对 supervised learning 比较了解一点。supervised learning 什么呢？就是说supervised learning classification 和 regression， 那我说一下 classification 呢就是分类。那我给你比如说 email， 我有 email 大部分是好的。然后有一部分 email 是 spam， 我怎么去分开把它们分开？然后就通过一些 feature， 比如说这个以前的 email 里面了，现在我们基本上看不到了，因为有一个原因就是说 Google 已经帮我们把很多给filter掉。比如说这个 email 里面如果出现说什么，我们现在有个非常好的投资机构你会拿到什么1000万美元什么的，它可能就是一个 spam。现在 Google 的话。Gmail 可以帮你把它filter掉，所以我们现在可能已经看不到这种应用。然后reinforcement learning跟它对比的话呢，就是说有一个第一个的话就是这个所谓的 exhaustive 或者是 sample， 但它们两个其实都是 sample， 就是说我现在给你的这些 sample， 但我要用 sample 去学，就是 training data 对吧 ？training data、testing data 这些 sample 是不是 sample 来的，还是我所有的可能性都能看到？在这种情况下呢 reinforcement learning 跟supervised learning 全是用sample 的这种 data 去做 learning， 然后 supervised 或者是 evaluative feedback， 就是我去跟这个就是我这个数据或者跟这个环境打交道的时候，我拿来的结果，就是说这个环境会不会告诉我这个给我这个结果是好的还是坏的，有没有这个直接的答案？那 supervised learning 的话呢，就是说给你一个 label。就告诉你这个是 spam 还是不是 spam 这个 email， 但是对于这个 reinforcement learning 来讲呢，它给你这个，就是说它并不一定是直接告诉你这个 email 是好的还是坏，它可能就告诉你一下，哎，我这个你这么走的话，你做这个决定的话，我有比如说正义的 reward， 这么走我有负义的 reward， 有这样的一些结果，所以我就没有一个直接的结果告诉我这样做到底好还是不好，还是有多好有多不好。所以我就需要去不断的去学习这个东西，然后它是 one shot 呢还是 sequential？ 对于 supervised learning 的话，我是 one shot， 有一个图片拿过来，我有一个 email 拿过来，我是 spam 还是不 spam？ 但是对于 reinforcement learning 来讲，它是一个 sequential 的一个过程。所以就是这个 reinforcement learning 的话呢，它就是上面有3种情况，就是一个是sample。evaluative和 sequential feedback 这3种它都3种特点都有，就是都是比较 weak 的这种 feedback， 所以它也会就是比较难一点。可能比较抽象一点吧，不好意思。对，我觉得刚才那个一飞的演讲太棒了，我已经没有办法，给我很大的压力。
然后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图示吧，这个也是从那个我们这个RL 教父的书里面拿出来的。就是我现在有个 agent， 我跟这个 URL 能去打交道，然后我有一个 action， 在每个时间点我有一个 action， 然后我在一个 state 上面，然后我有选择了一个 action， 然后我就拿到了一个 reward， 我就转换了另外一个 action， 就它有这种转换这种变化，稍微抽象一点，不过好像还可以。然后有一个具体的例子吧，就是 recycling robot， 就是这个回收机器人。有现在机器人很火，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模型。比如说我现在，比如说我的 energy 或者是 high 或者是 low 两个状态，那我在每个状态下面呢，我可能去 wait 等一下啥也不干，或者去 search， 或者是或者充电，就是在 low 的时候可能去充电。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有这个概念的什么 state， 对吧？我有 high 或者 low， 对吧？然后有 action， 我可以去 search， 可以去 wait， 可以去 recharge。然后这个所谓的 transition model， 我就从现在这个 state， 我选了一个 action 走到下一个 state， 这个概率是怎么样？然后有 reward， 我现在这个状态选了一个 action 走到下一个这个 state， 我可以得到什么样的回报？然后呢，一般有一个这个 discount factor， 因为我们可能是很长时间的，我需要就类似于，比如我钱存到银行里有利息，我回头看它就今年钱跟明年钱这个其实钱是不一样的，对吧？有这个 discount factor， 然后我的 goal 呢就是去 maximize the cumulative discounted expected reward， 稍微有点绕口，有点郁闷，但大概的意思就是说我从现在开始我要去决定我怎么样去，我决定每一步可能会都有 reward， 我很多步之后我想 maximize 这个 reward cumulative 就是合起来的这些 reward， 我应该怎么样去做决定，才能达到这些最好的 reward？ 这就是简单的一个 recycling robot 的模型。好吧。这个目的就是说让它，比如说你看我这个 reward 有不同的 reward， 对吧 ？reward 有 search， 还有 wait， 还有像这个，如果说我在 load 的时候我去 search， 我变成负3，就说明已经死掉了。死掉的话，就是我需要有人人为的去把它，然后就再重新 charge。所以呢，目的就是说我去尽量去maximize 这个 reward， 那就是我尽量在现有的电量的情况下去越多的去 search 那些垃圾越好，但同时不要去在没电的情况下去工作，就是电量比较低的时候，我的 optimal decision 可能就要去 recharge。就尽量减少这个充电的次数，然后能够。就是说你在需要去充电的时候，你就去马上去充电，不要再去走很远去找东西。所以它需要就是一个简化模型，但它一个简单的目的就是我在电量很低的情况下，你就去赶快去充电，不要再去走很远回不来去找东西。虽然那个 reward search 找到一个找到一个什么垃圾的这个 reward 可能比较大，但你可能风险是，你可能就死在半道，需要人为的去把它去充电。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就不干活，我就天天在那里充电。那样的话就是，如果你支持 R weight 的话，这个肯定 R weight 的比较小，对吧？肯定 R search 比 R weight 要大，所以你要去 maximize 这个东西。所以它有一个 balance， 你要去。对，应该是有两个目标要那个取哦。我觉得目标还是去 maximize 这个 reward， 但你中间的话，你就是需要先去考虑你是不是需要去 recharge。你不 reward 怎么样？没法带开。对，死的话就负3了，负3就可能就对。OK。Good question。OK， 然后呢，对，现在就是我这个 agent， 我现在它有一些重要的 components， 就是 policy。policy 就是什么呢？我现在这个状态下，我应该选择一个什么样的 action？ 它有 deterministic， 有 stochastic。是不是有点太抽象了？怎么样？讲得不好。然后有个叫所谓的 value function。value function 呢，其实这些概念我等一下会讲AlphaGo，大家尽量的去，希望我能讲得清楚吧，因为这些概念以后 AlphaGo 里面都会用到。然后 value function 的话呢，就是说 how good is each state under action， 就是我现在这个状态，比如说对于围棋来讲，
我现在这个棋盘这个状态，事实上对于一个很牛的一个程序来讲，你走到这一步，现在国际象棋达到这个水平了，就是你走到这一步之后，如果你这个盘是赢的，对手就没有机会。你再往下走，你怎么走我都是赢的。就是说，所以他这个所谓的弯周方程就是告诉你，现在这个状态下你有多好，是赢还是输，他就可以告诉你。但对其他问题也是有类似的这个概念，它就是可以去 predict future reward。对于比如说围棋，国际象棋来讲 ，future reward， 比如说我是赢还是输。对围棋象棋的话，它的这个 reward 稍微特殊一点，它中间的全是零，是赢是1，输是-1，它跟其他的不太一样一点。它的 model 的话，就是它这个全都是 model， 我从 state 到另外一个 state 怎么走的，大概什么样概率。然后 reward 呢，就是说从这个 state 选一个 action 到下一个 state， 它是有多少的回报。然后呢，这个 model 呢，一般是从这个 experience 来学出来的。然后有的时候呢，我有一个完美的模型，比如说游戏里面，对吧？比如说这个围棋啊，或者国际象棋里面，我这个 model 是完美的。policy 的话就是 agent's behavior map from state to action。然后就是我现在这个状态下，我应该选哪个 action？ 比如说对于围棋。我现在这个棋盘的情况下，我这个因为我在所有的空的地方都可以下棋，对吧？那每一个空的地方都是一个可能的 action。那我这个 action 应该在哪个地方下棋？就是我这个地方的 action， 就是这个地方的 optimal policy， 就是我应该下棋的那个地方。对。有的情况下是 stochastic， 其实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石头剪子布。石头剪子布的话。其实大家如果知道的话，你要是用一个固定的玩法的话，你是肯定要被输掉的，对吧？肯定被赢掉的。石头剪子布的最优策略就是每一个石头剪子布都是输1/3，并且是完全 random。这个事实上就是说，从这个 game theory 里面是一个就是纳什均衡的一个点，就是你这个必须是每个点上1/3。否则你是可以被别人发现你的漏洞，可以赢掉。这就是一个 stochastic policy。这些就有一点时间点，这些我就不讲了，有点。不然它大概的意思就是什么呢？我关注方式呢，我要从下面往上学，就是去所谓的 backup， 然后有一些比较复杂的数学公式。现在好像时间也不是很多了，我就这些东西我就错过越过去。然后这边有一些概念叫所谓的 Markov decision process， 然后呢，它可以用这个 dynamic programming 去解。dynamic programming 的话，我觉得应该大家搞工程的或者技术的应该了解一点这个技术。他就说它可以，这个比如说计算机的算法里面也会讲这个东西。他就说我用一个小的问题，我大问题把它变成小问题，然后用小问题再去解决大问题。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提高。很好的提高它的效率。然后我如果有了这个 optimal 的 value function， 我就可以选到它的最优的策略是怎么样。它这个比如说它就现在在这个状态下，然后就可以看到下面几个 action， 然后就从里面选最大的。OK。然后这里面就是 Rich Sutton 的话，就是我们这个阿尔法岛的。瑞士方程运用之父，他的最重要的一个工作就是这个 temporal difference learning。然后呢，他这个学的过程中呢，就是这个算法，就是说我现在对这个 value function 有一个估计，然后呢，我有一些这些 experience， 就是 state action reward， 然后 next state 有一些 experience， 然后我就通过这么一个简单的算法，我就可以去不断的去 update 这个 value function。然后呢，我就在某些条件下，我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就可以找到这个 optimal 的 value function。找到了 optimal value function 之后，我就可以做一些其他事情，好吧？然后这个就是 state action value function， 跟刚才那有点类似，刚才就把那个 action 也放进来，然后就是怎么去弄 optimal， 给它错过。现在讲一些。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就是
我们刚才说的这些概念，就是说我们可以按照这种 tabular 的方式，就是说我们这个问题的 state 比较少，action 比较少，我就可以按照比如说这个 state 我的状态是多少，它的 value 是多少，这个 state 它 value 是多少。但现实中很多问题，这个 state 或者 action 状态空间比较大，这样情况下我们怎么办呢？就需要做这个 function automation。然后事实上就是说，我现在可以说一下这个所谓的 deep reinforcement learning， 事实上没有什么太多神奇的地方。它跟以前的 reinforcement 的区别就是在这个 function automation 上面，就一部分吧，就是在这个上面做了一些新的工作。比如说以前是用 linear function 做这一部分，现在呢把那个 linear function 那一部分换成了，比如说 neural network 或者是 deep network。简单说就是这样，没有这么难。对，这里面就给了一些稍微具体一点的这种描述吧。比如说本来是 VS， 那么我现在把它加一个 parameter 去处理了。一个方式呢是 linear， 把它表现成一种 linear 的方式，它有一些 feature， 然后有一些 weight 跟 feature 的关系是 linear。那么我要用这个 neural network 去做这个部分呢，就是我有个神经网络，对吧？或者是 deep network， 然后我有输入是这些 feature， 输出就是这个状态上面的 value 是多少。其实从概念上来讲，这个 deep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基本上就是有一部分吧，就是做 value function 的时候，就是换了一下这个怎么样去做这个 function automation。跟以前的区别就是原来是 linear， 我现在是 non-linear， 然后现在呢用了一个功能比较强大的 deep learning 去做这一步，基本上就是这个意思。然后呢，我有这些东西了之后呢，我们现在就是传统的，就大家做优化的时候，我就用这些，比如说 gradient descent 或者是 stochastic gradient descent 这些方法去做，我去 minimize 一个什么样的 object function 然后我就不断地走，就把这个 optimal value 找到了。对于这个 policy 来讲呢，我如果想有的时候想直接去找 policy 的话呢，就靠一种方法，在这个 reinforcement 里面，它叫做 policy shooting。它就是在那个 policy 的空间里面，也是按照那个方法去，一点一点把它找出来。AlphaGo 里面用了这个 policy， 然后另外一个工作里面，等一下会介绍用了这个 gradient value 这一步。然后这里面就是说，它有几种方法去解这个 reinforcement， 有一种是用 value based， 就我先去把这个每个状态或者是每个状态 action 的这个 value 找出来 ，value 找出来之后，我就可以找它的 optimal action。有 optimal action 我就知道怎么样去做决定。然后它有可能直接去用 policy， 直接去找 optimal policy。我有知道了 optimal policy 的话，那我就可以直接就有一个，就像刚才就已经问了，就是说我有一个 state， 然后它的 action 应该是什么样的 optimal action， 我就可以直接从 policy 去找这个最好的决定。然后还有这种所谓的 model based。model based 呢，一般来讲比较 restricted， 因为一般情况下我们并不知道 model， 然后这个 reinforcement 的话呢，它一般是假设不知道 model， 然后在这种 model free 的情况下去做。然后如果我们有 model 的话呢，我们就有一些传统的方法可以去处理这个问题。OK， 这个有一个比较漂亮的图。对，我觉得这个 reinforcement 的一个特点就是它很喜欢画一些很 intuitive 的图，给大家展示就是这里面比较深奥的一些概念。然后它这里面有几个 dimension 嘛，这个问题。比如说它是 sample 呢还是 full？backup 就是 backup， 你看回去找这个东西，然后或者是它有多深的 backup， 然后它是不是做function approximation， 然后是 on policy 还是 off policy， 所以这些概念稍微有点抽象，大家努力吧，也不要怪这非常这个 sample 或者 full 的话呢，就是说。因为我们有的时候我们是，就是说如果我们能知道所有的可能性的话，那么我有负，对吧？但很多时候呢，我们是没有所有的可能性的，最多知道有一个什么样的 model， 我们可能会有一个 sample， 那就是说这个，比如这个 reinforcement 的最有名的这个工作，它是用这个 sample 的方式去做，因为它可能连 model 都不知道，用 sample 去做。然后呢，这个 temporal different learning 的话，它就是只往前看一步，就像刚才那个说法里面，它就是只有
现在的状态跟下面的状态，这两个之间的一个关系去 update 这个 value 这个值。但是如果这个 multiply 这个方法呢，就我需要走到最后，我才能把这个它这个状态是什么值才能更新一下。这样大家可以想象得到，这个我很快就可以去 update 一下。那这个的话，我要走很多步才能去给它 update 一下。但就是说，他们有一些 trade-off 了，这个可能会比如说什么 variance 比较小啊，什么之类的。但最后就是有些理论证明，这个结果也会非常好。然后有一些改变的话，可以让它工作的特别好。然后这个比如说 DP 的话呢，就大家跟蒲光明，这是一个经典的方法，它就在这个地方吧，它就是说我有一个负的 backup， 我知道所有的情况，我可以把它给找回来。其实就像我们比如说大家学过这个计算机算法的话，我去做比如说 matrix computation， 我需要知道每个子的 matrix 怎么算，才能知道最大的 matrix 怎么算，回到这个意思。但是 dynamic programming 就是这么做的。但是就是说在很多情况下，我们并没有这种这么好的情况，我们只能去根据一些有限的一些基础，所以它就或者是 Monte Carlo 或者这种 TD 的方法 ，TD 方法经过实践检验也非常好，所以OK， 好吧，往下走。然后 OK， 现在就来到了 Deep Reinforcement Learning。这就像我刚才说过的一样，就是说它跟以前的区别就是说什么？我用这个 Deep Neural Network 去表达这个 value function， 或者表达 policy， 或者表达 model， 然后我再去怎么样去优化这个某一个 loss function。因为在这个 machine learning 里面，我都是有一个什么样的 loss function， 比如说我 classification， 我尽量减少 classification error。那对于这个 deep neural network 来讲，它也有一个什么样的 loss function， 我去 optimize 这个东西。然后呢，它跟以前传统的 neural network 的区别就是，我现在用这个 deep neural network 把它放进去比如说放到这个 value function 里面，或者放到 policy 里面，然后再去优化它。对这个工作的话，就是，这个我没有很明白。我现在用这个图来说吧。OK， 这个就是这个工作的第一作者是在阿尔伯塔读的硕士，然后后来去多伦多读的博士，他的硕士老板是恰巴塞巴斯瓦里，可能念那个名字，匈牙利人，然后他的博士老板是 Hinton， 后来他去了 DeepMind， 然后他就做这是什么呢？就是说他有一堆游戏，叫 Atara 什么2600啊什么东西，然后有几十个游戏，然后呢，他们就设计了一个 Deep Neural Network， 一套参数，一个网络模型，然后用这一个模型去处理所有的游戏。这个游戏的input是什么呢？就是图像。如果这个游戏我人看到那个图像，把图像告诉他，这个程序甚至不知道这些游戏的路是什么样。就这游戏到底怎么玩，什么都不知道，就是图像进来，然后最后会告诉你，我这么玩会得多少分，会赢会输怎么样，就告诉你这些信息。这就是所谓的 end to end， 我只有前面的一些最基本的信息，然后告诉你分数有多高，是赢是输。然后它这个里面是用图像处理技术，叫做刚才提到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重要的事情多说几遍。这个事情很重要，就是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它就处理这个图像的这个，然后就把这个东西放到刚才也谈到的一个叫做 Q learning 里面，所以这个里面叫做 deep Q learning， 它就去学那个 Q value，Q 就是 SA state action 都有，它 state 应该就是说我现在的，比如说我拿出来的图像是什么样，对吧？然后 action 呢就是它有一些操作感，我怎么样操作。它的7套就这样，一套系统学这么多，然后这条线说明什么呢？就这条线说明在这面呢，它是拿一个 professional 的一个 player 去玩这些游戏，然后这个程序在线这面呢是那个程序超过了那些人的水平，然后这个灰线的话呢是以前的最好的程序，那个绿的还是蓝的？绿的 OK， 绿的线是它这个程序的性能，
大家可以看到，在很多所有的都是超过以前成语的性能，然后在很多的成语上面，它超过了人的能力。OK， 就是用很简单的输入，然后不告诉他任何入，只告诉他这个现在的图像，只告诉他结果，然后从这里面学一个策略。然后这个就是阿尔法狗了，大家有没有兴趣呢？还是 OK， 这个稍微有点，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阿尔法狗，我先喝口水。能不能详细解释一下阿巴狗的那个 policy value 这个到底啥意思？输入就是你训练的时候输入是什么，输出是什么？ OK， 好。其实说实话的话，如果想了解阿尔法狗最好的方法，其实读那个论文。毕竟最好读10遍。OK。好，我现在10遍能读懂吗？No guarantee。好，我先说一下为什么Go这么复杂，就是说，因为大家想，就是说我Go从这一步走到下一步，然后继续往下走，其实大家可以想，它是一个脆的形状，是吧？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这种情况。然后以前那个菜式的话呢，就是说，就这个做这个Deep Blue的时候，深蓝的时候，这个菜式的这个空间是35的80字方，然后这个Go的话呢，就是250的150字方。然后就是说这个阿加黄他说，这个东西是比世界上就是宇宙里所有的原子的数目还要多，所以这个基本上是不可能的。比如说你去穷举这种方法。然后这个阿加根本就是说 deep learning 加 reinforcement 加 Monte Carlo research。这个 reinforcement 呢，之父在我们学校 Monte Carlo research 的话呢，有一个很重要的技术是恰巴跟他的一个朋友一起做的，他在一个一般的一个会议上 ，ECMIR， 它不是一个顶级会议。但那个论文就是严重影响了这个领域里面的发展，所以它可以告诉你，我这个tree我去 search 我应该怎么 search 哪部分会比较重要，还有就是这个动作。然后呢，就是说在这个 AlphaGo 里面呢，它有一个所谓的 pipeline， 就是我一开始先用一些，比如说以前的高手，通过他的一些棋盘的对局什么的，我学一个策略出来。然后呢，这个策略可能没有那么好，他就把它放到一个叫做 reinforcement learning 的一个 policy network。他把这个做一个输入，然后呢，就是当时就是说坊间流传的一个叫做左右互搏，他就是说他通过就是这个一开始的 policy， 然后我再有一个我去学一下 policy， 就是刚才说的 policy grading， 然后我用这两个东西我产生一些新的一些商业对法，然后我去 update 这个 policy， 然后不断的去通过这两个去改进这个 policy。你们用中文解释一下这个策略。策略就是说你在游戏的时候，这个策略意味着什么？其实策略对于围棋来讲，就是说我现在在这个状态棋盘的状态下面，我应该下手在什么地方？其实对于围棋来讲就是这个意思。就我现在这个状态下，我应该棋盘应该放在哪？我是说若流呢，还是小飞，还是什么那些东西？我也不太懂，我就知道这个名词。然后。对，它就是策略，就是这个，就是我现在这个状态下，我用这个走到这个地方，我怎么样最大化我以后赢的概率，对吧？就这个意思。然后我就用那个这个所谓的 reinforcement policy network， 我去通过 self play， 它这个东西叫 self play， 左右互搏，我去不断的去改进这个 policy。OK， 他学了好像是1个星期吧，50台 GPU。学了1个星期，在 Google 的什么 Cloud 上面，然后呢，他又学了一个叫 Value Network，OK， 要再说一下它的输入是什么？这个输入就跟刚才那个游戏有点类似，输入就是棋盘，然后呢，它中间就是说做了一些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它有12层还是13层，12层啊，做了一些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就是用这个棋盘的图片做了一些处理。把里面的棋谱的意思吧，应该是。就是说现在棋盘上面的白子配置都在哪？就现在棋盘作为输入。就是复盘的那些，就是过去那些高手下棋的那个棋谱，就是复盘的新的。对，就是对，就现在的棋盘白子配置都在什么地方？把它作为一个图片作为输入，然后用这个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把它处理一下，然后对于 policy network 呢，我就去学一下。
在现在这个状态下，我选择落实到每个地方的这个概率，对吧？有概率越大，我就越好，对吧？然后对于那个 value network 的话呢，就学一个值回来。比如说1的话，就是说100%赢；0.99就是说我有很高的概率赢；0.01就说不行，或者是-1什么的，对吧？所以第4盘当时就说了，它是有概率要算的。就是说我如果现在我一估计我是什么-1的概率已经达到了90%的话，他觉得就没有希望，就不要再下了。就是第4盘是所有的数率吧。能不能解释一下那个就 value network 它 training 的时候输入是什么？对，它输入也是一个，就是基本图片，基本的图片。输出呢？怎么知道哪一步先下哪一步不下？就是说，它这个 policy 呢，就是什么？我现在在这个状态下，我应该下到哪一步？然后它是一个，所以就一开始我就说它跟 super 的区别就是 ，super 的话我只管一步，我就label 出来一个 email 是 spam 还是 spam 多少。因为发的命的话呢，我是一个 sequential decision making， 所以我现在这个状态下，我下完之后。这一步下完之后，事实上我是知道，我下完之后，对手不管怎么走，我再往后下都是赢的概率比较大的。所以事实上他已经，像当时就是说，尤其我看第1盘的时候，还没出来结果之前，我看就是说很多评论跟他说凑齐什么什么莫名其妙的，就是 AlphaGo 也下出来一些很奇怪的东西吧。我的理解是，尤其后来知道结果之后。就是说 ，AlphaGo 它可以下出来一些人类不能理解的定式，或者说这个东西就不叫定式。就是说我这么下，在这个状态下我就这么下，你人怎么走，机会就很少了。现在不能说没有任何机会，国际象棋没有任何机会。国际象棋现在参加世界比赛，要防止一件什么事大家知道吗？防止大家拿那个手机。这个国际象棋到了这个水平，再过几年，象棋围棋基本上也这个水平。现在围棋没有达到很完美的这种完全控制的水平，但是已经非常高的水平。有没有回答大家问题？就是说，给我任何一个棋谱，就是没有任何步，比如下5子、下10或者下马，它都能这个 value network 能告诉我，它能 predict 这个最后结果是怎么样的。对，其实 value network 的目的就是说我给你现在这个状态，那我赢输，它给你个数，比如说接近1就是赢了面大，接近-1就是输了面大。对，然后像刚才画的那个图 ，value network 下面有各种各样的 action， 它就可以告诉你我走这个 action 我有怎么样的有多大，走这个 action 有多大，然后里面选最大的就是我应该走那一步。但实际上就是说它这个还是有一点复杂的，就是。或者说，现在光用这个去做 policy network 或者 value network， 还不能完全解决够这个问题，所以说现在还需要用，就这个就是说一些具体的，大家可以看到一些数字吧，比如说，确定那个东西用了4周的时间在